花莲县电缆线遭窃的案件又死灰复燃了吗？继上个月吉安乡之后，富里乡竹田村也传出了电缆遭窃的事件。瑞穗乡一名王姓男子不远千里跑到富里乡的竹田村偷窃210公尺的电缆线后，开着自小客车从193线道返家，途中是被瑞穗分驻所的员警拦查，被员警识破，当场起出了犯罪工具以及3大捆的电缆线，最后是以加重窃盗罪嫌，将窃嫌移送法办。瑞穗乡这名王姓男子才刚偷完富里乡竹田村这一大捆电缆线之后，沿着193线道北返，不料半路杀出程咬金，被瑞穗分驻所员警拦查识破，乖乖就带。啊，你都退啊？你啥意思？你啥意思？你啥意思？凤林警分局瑞穗分驻所所长陈天丁29号晚间10点多，率同仁在193线道执行专案路检勤务，拦查到王姓男子所开的自小客车。眼尖的员警认出了随行的王姓乘客为毒品人口及惯窃，同时在副驾驶座也发现有油压检等犯罪工具，立刻展开侦查。果不其然，当场在车内起出窃得的3大捆电缆线。凤林分局29日执行专案勤务，在瑞穗乡193线北上车道执行路检勤务时，其中拦查一部自小客车，本所员警立即认出随行之乘客为毒品人口及惯窃，同时在副驾驶座亦发现有油压检等犯罪工具，立即展开侦查。王姓男子偷窃台电电缆线长达210公尺，市价约13000多元。警方除了是依加重窃盗罪嫌移送侦办，另外嫌疑人是否涉及其他电缆线窃案，警方也正循线扩大侦办中。记者石玉兰瑞穗采访报道。